大家好，前面我们学习了 ATX 的布线知识，学习主板的跑电路，我们就要从 ATX 的布线开始。所谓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。ATX 是电脑的动力源，所以它的布线，请大家一定要掌握好，最好把它的布线图画下来。那么到底怎么画呢？如果有三维动画设计能力的同学，可以参考我画的模型来进行设计。如果没有三维动画设计基础的同学，可以用 CAD 来画，或者就直接用笔画在白纸上即可。大家线路画的多了，自然而然就对电路熟悉了，那么以后主板的跑电路就会变得很简单。大家知道我们所说的几层板是指 copper 铜箔的层数，而不是 P-plug 固化片或者 base material 基板的层数。大家看一下，像这个一层基板、2层固化片、4层铜箔，属于第一种形式的4层板。再来看这一个1、2、3层基板、2层固化片、4层铜箔，属于第二种形式的4层板。还有这一种2层基板、2层固化片、4层铜箔，是属于第三种形式的4层板。一般我们只采用前面所说的第一种和第二种，而这一种在实际加工中很少采用。大家想一想，为什么？我们画图就是画线路的走向，也就是铜箔的保留部分。比如说我们要画 ATX 的线路走向，就是画4层铜箔的保留部分。大家可以根据我讲的，把每一层分开以后画在白纸上。比如说第一层，大家可以先画出主板的外框，这是长、宽，4个圆角，机械定位孔、光学定位孔，以及螺丝装配孔，然后再画出 ATX 的针脚孔、电镀孔、开窗口、橙色线、红色线、地线的布线情况。这是第一层。再用另外一张纸画第二层地线层，也是画出边框、圆角、定位孔、螺丝孔，与第一层相对应。ATX 的布线除地线外，其他线的引角孔、开窗孔周围的铜箔必须要清除，不可以相连。请大家注意，这里是实线，表示可以看得到，周围的铜箔已经清除了。这里是虚线，表示看不到，与铜箔相连。这是机械制图的标准画法，大家画的时候，如果看不到的，也可以不画线。这是第二层地线层，然后我们用相同的方法画出第3层电源层、第4层的布线情况。这是第4层，也就是4层板的底层，也是画出边框、圆角、定位孔、装配孔。
以及 ATX 的布线情况。第一层和底层属于外部表面层，布线可以很直观的看出来，而第二层地线也好布线，虽然在内层我们看不到，但是我们知道，只要是通过第二层的孔接地的，就与铜箔相连，不接地的就将周围的铜箔清除即可。而第三层电源层布线就比较难了，难在3个方面：一是我们看不到，只能根据其他方面来进行推断；二是 ATX 的线路有多组，有橙色3.3伏、红色5伏、黄色12伏等等，每一组线路各不相连，必须要各走各的。三是每一组线跟哪些元器件相连，怎么相连的？是在单层上走的呢，还是通过盲孔或者埋孔、导孔连接到其他层呢？所以我们必须要一步一步来进行。因为我们现在是学习开机电路，所以我们来进行这条电路的布线，把开机电路上的所有元器件准备好。先来准备 ATX 插座。我们来看 ATX 打好元件孔，在孔壁进行电镀加工后，接下来要将主焊漆覆盖在布线上，这样处理的话，表面就不会接触到电镀部分了。好，我们来进行处理。大家看，铜箔的上面已经涂了一层浅橙色的主焊漆，背面也进行相同的处理。接下来进行 ATX 的丝网印刷，包括它的标记、具体位置。好，我们也来处理一下。大家看，这是它的标记 ATX， 这一个方框表示 ATX 的具体放置位置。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圆弧，我们前面说过，表示 ATX 的基点。这个方框定好位了以后，我们将 ATX 插座人工插装上去。我们来处理一下。大家看， ATX 插座已经装上去了，它的外面是塑胶套，这个地方是基点，跟它相对应。中间这个小扣防止 ATX 电源插反，里面是金属针脚，金属针脚圈各元件孔后，厂家用波分焊进行焊接，也就是在融化焊料形成的波分上，通过 PCB 形成焊点。好，我们来进行波分焊。现在大家可以看到 ATX 插座已经焊接好了，波分焊接的焊点饱满均匀，非常漂亮。这是 ATX 的安装，从打孔、镀通孔到涂主焊漆、丝印，最后的人工插装、波分焊接，请大家把这个过程掌握好。好，我们最后来看学习几个要求：一、简述主板各层布线的基本方法；二、发掘 ATX 安装的每一个步骤；